前段时间花了1万来块钱买这个捷达车呀，其实开的还可以。好多朋友说我这个捷达车买贵了，不过对于我来说呀，这个车这个东西啊，只要是买到手，无论多少钱，3大件没有太大的故障啊，能开就不错。该说不说，这个车的暖风啊还是比较暖和的，唯独就是有一点不好，就是开的颠簸的路段呢，稀里哗啦的，底盘可能有什么问题。一会儿我去检查检查，上修理厂。虽然说这个车3元被摘去了，这个故障灯还在亮，不过应该是也不耽误开啊。走这个颠簸的路段呢，哗啦哗啦的啊。刚才开的上午也常去一个修理厂去问了一下，在这个修理厂的小师傅啊上车体验了一下。修车小哥说呀，我这个减震器也漏油了，减震器也得该换了。前车下面的2个小球头子、悬挂胶套子也得该换了。一套换下来大概需要700-800块钱，然后能把我这个车给修利索，没有异响。我一想，我这个车买就1万多块钱，然后我再修花个700-800块钱，那得合到14000了啊！我跟他说，如果我还不换呢，有没有什么意外的风险啊？会不会这个跑这些小零件给甩掉了啊，带来风险？他说那样不会。我一听啊，那还是自己先将就开着吧啊！虽然说有点异响就有点异响吧，毕竟这个车的价格在这儿，能将就得将就啊，是不是？毕竟也是10来年老车了啊，有点异响也正常。那后期什么时候再严重了的时候，想想再换吧啊！现在是真不想再从这个车上搭钱了啊，能开就将就开了。我也不开着这个车出去给人拉亲，对不对？别人不会找我。这车呀，暖风啥的还真挺好啊，鼓鼓的，有点烤手啊。现在这个车看表上是一共跑了11万了啊！这个车是捷达伙伴，不知道是不是当年的马路流氓。现在开的这个感觉呢，就是动力倒挺足啊，唯独就是底盘的异响啊，现在使我闹心。这个老板还跟我说呀，这个车就这玩意儿啊，修它也修不住啊，能开你就先将就开吧。总的来说还是比摩托车得劲儿。哎，我这一听啊，哎，老板说的也没毛病。